自动伸缩拉紧器使用方法如下：一、将2个吊钩固定到指定锚点。2、提起黄色提手手柄放置这个位置后。3、手柄来回拉织带越拉越紧。4、确认带子拉紧后，手柄留在锁定位置。5、拆卸方式：提起黄色提手并将手柄至解锁点，拉长织带卸载。请注意在操作过程中，请勿空收织带，小心钩子回弹。